大家好，我是吉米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共享中医之美。立秋以后哪个部位最脆弱？答案是肺。中医认为春养肝，夏养心，秋养肺，冬养肾。所以错过了冬病夏治的朋友们，别再错过秋天这个养肺的黄金期。立秋以后，空气逐渐干燥，而我们的肺喜润而恶燥，每逢秋天就容易出不少的乱子。再加上现在环境敏感，一旦咽痛、鼻塞、干咳甚至发热，就很容易引起自己和周围人的恐慌，所以关键时刻保护肺脏非常的重要。但要是真的发热，一定要先去医院排除风险，然后再好好的照顾自己。那怎样才能独自照顾好肺呢？吉米这里准备了最全的调理方法，看完以后觉得实用，也强烈推荐你转发给周边的亲朋好友，一起行动起来。好，我们话不多说，一起往下看下去吧。秋季养肺一定要先刮通肺经，肺为焦脏，受寒又不耐热，无论是未消散的三伏热气，还是要萌发的秋之寒气，都容易伤害肺脏。适时刮痧，刮肺经，通肺气，把肺经刮通，起到既通又补的好处。肺经主要集中在手臂上，掌心向前，从胸前的中府云门沿着手臂向下刮痧，到大拇指下方的鱼际穴结束。通过梳理肺经，促进肺的宣发肃降，打开身体淤堵的通道，排浊气、补肺气、润清气，起到开胸顺气、振奋肺气、预防疾病的作用。那怎么打通肺经呢？我们拍打手臂上的肺经，两条手臂上各拍打5分钟，直到皮肤表面微微的发热就可以了。1个星期以后，胸闷、咳嗽、气喘的症状都可能会有所改善，但记得一定要坚持下来，不然前功尽弃。养肺就这么简单？当然不是，这只是第一步，打通经络。接下去的五腧穴才是关键。第二步，我们来刮五腧穴。首先是井穴、少商穴。五腧穴是特定穴中的特殊的存在，今天的首穴就是肺经的井穴、少商穴。井就是水井，井穴就好像一个开口的小小深井，水比喻成精气，就是刚刚的浮出，常聚在井下。如果你经常出现胸闷、气喘、久咳不愈、咽喉肿痛的问题，可能就是肺脏的功能失调被阻塞引起的。这个时候刮大拇指就可以打通肺经的阻塞，促进肺部的气血循环，让呼吸道通畅，呼吸顺畅。少商穴在临床中常常被用来治疗肺炎、扁桃体炎等方面的问题，还被誉为急性咽喉肿痛的克星。接下去我们找到营穴、鱼际穴。心火大、夜间咳嗽、烦热、睡不着怎么办？赶紧找鱼际、营穴。鱼际是肺经五腧穴的营穴，营穴的精气比井穴稍大，并且开始流动。营穴属火，肺属金，而火克肺经，所以刺激鱼际穴有清热、泻热的功效。临床上经常用营穴来治疗热病。接下去我们找到腧穴、太原穴。鱼和水紧密无间，说完了鱼际，接下来就要介绍腧穴、太原穴。太原是肺经的原穴，所以肺不舒服、呼吸有问题，找太原穴就对了。我们每天坚持揉按刺激太原穴5分钟，可以补肺益气。像平时上楼气喘吁吁或者脉搏虚弱、脸色苍白的朋友，一定要多按，它可以改善你的体质，增加免疫力。说完了土，紧接着就是经上加经的经穴、经区穴。什么叫经上加经呢？经穴在脏，属金，肺与金对应，与风寒相关，所以经穴能够温通经络，疏散风寒。经区穴是人体精气运行流通的要道，精气运行到这里的时候，血气旺盛，犹如大水渠，所以太原穴被称为治疗咳嗽的精兵良将。不管是虚寒型的咳嗽，还是肺热引起的咳嗽，统统可以通过它来搞定。经络像是河流，最终要注定流入大海。这就是今天我们最后一个要讲的，就是肺经的合穴尺泽穴。别看尺泽穴虽然在5穴中排名最后，可却一点也不简单。它不仅仅可以调理肺气，还可以补肾。可能看到这里就会有疑问，刚刚不是说在调理肺吗？怎么突然跳到补肾了？这个补肾方法就叫做泻肺补肾法。合穴属肾属水，肺经属金，金生水，所以这个穴有补肾的作用。那怎么具体操作呢？我们用刮痧板沾取适量的刮痧油，沿手臂肺经循经的路线，由上到下依次刮拭5个重点的区域，每次刮拭36次，双手都要刮到。
力度以均匀渗透，可以耐受为宜。建议使用专业的刮痧板，也可以用光洁洁净的硬币或小汤勺来代替。操作前务必要抹刮痧油和润肤霜，避免干刮损伤皮肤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，你学会了吗？我们下期再见，在一起共享中医之美。